感谢完的要可以补充说明一下，真的。有没有还谢谢没感谢完的？对，请。刚才台上有特别提到，就是因为我们的灯光师，在上个月过世，是，对，所以，这个奖也等于对我们本来跟他一起分享。对，我们本来以为说是他巧的，你说他暗中保护你，冥冥之中自有安排啦，是这个意思啦。哦，不过也是你们的实力让你们得到了啦。对呀、要这样想。是。好，还有没有要补充？启凤姐有没有要补充？没有，谢谢。她在吃乱鸡腿点名，耶，小梁哥。她在吃鸡腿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谢谢啊，谢谢。